制作白色框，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制作这一层白色框，框以外的东西要被删除，所以应该先把外面删除，在里面再来填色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好，拉一个矩形框，拉一个矩形框这里，那这矩形框要变形，所以先移动一下，我希望是这边垂直由上往下来，按右键要先选举变形选举范围，按右键，当你变形就有这些功能。那我们建议你这边可以选什么扭曲四个点，可以让你拉下来，哦，拉下来这个，哦，这再过来一点好了，这再过来一点可以有点夸张，哦，角落，等下车子要从那轮子要跑出来的效果，这个，哦，这边可以拉，这条线应该要直的，这条线是直直的下来，对称，两边距离要一样，让我比较平衡一点点，那这边是直的，接下来呢？确定完点它，然后呢，好，我现在选到里面哦，选到里面哦，我把外面删掉呢，要接着要怎么办，按右键要做这个可以拷贝图层啊，哦，拷贝图层，那拷贝图层像变成已经关掉，现在就变这样了，有看见吗，哦，那拷贝图层的时候呢，这地方呢，来把这眼睛关掉，我现在的周围我现在要选，再选刚刚这个框，现在点外面哦，模式帮点外面，点外面是选到哪里，选到空白，我不是要选空白啦，我是要选里面，所以要按右键可以做反转，反转选取呢，这时候就选到里面哦，来再按右键再来加画笔的功能，要再选取功能，选取工具，这个有了选取区，现在选到这里面来了，这刚的动作这样不好，这个路径这样这样做也不行，刚刚把选取区先储存起来， sorry sorry， 有时候就是脑袋还不够清楚，来，不过你现在多看两次也是有好处的，来，这选取区还在这里，来，我们先做一件事情吧，先做这个，在 Photoshop 有一个很棒的功能，做什么事情，它的选取区可以储存下来，看咯，上次有提过一点点，来，方形好了 ，FRAME， 打中文打英文都可以 ，RAME， frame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我要把外面的删掉哈，我要把外面的删掉，先加框吧，加框啊，刚才记得吗？画笔的功能要在这里，点在这里，调整边缘。要在这个，我刚都没点，要在这个，要在这个按右键可以做什么，画笔还记得吗，15白色从内部哦，啊，接下来要把外面删掉，接下来要把外面删掉的话呢，来按右键要做什么，反转，反转选取区这里，现在是选到里面哦，那当你反转选取区的时候就变选到外面了，按 delete 就删掉了，到这里来 Ctrl D， 那接下来这边做什么，要加阴影，加阴影什么在哪里做的，在这里 FX 这个什么阴影，阴影可以让它有层次感了，阴影的方向比较适合在左下角，所以来我拉给你看，这是在右下角，那如果拉这里呢，从这里阳光照下阴影在左下角，不过还要再多一点点，太少了一点点，好，这透明度展开尺寸间距，那把这个呢，这个词我还真不习惯，展开，那这个尺寸就有点像半透明，半透明效果，这样层次感这样就出来了，这个，这个再做这个，好，来，这边我再乱一遍 ，sorry， 刚做了好几回，有时候就会再拉一个图层哦，这等一下做，这个要做框的，眼睛打开，先拉一个框，一拉一个框，二要变形，变形比较张力，再来做扭曲。扭曲怎么拉的时候，我想告诉你，拉的时候哦，这条线不要歪歪，要对齐，这样直立又比较好看，直得下来，但是不要超过轮子，等下轮子要出来。那这个呢，这边在拉的时候也不要拉这个斜度啦，这斜度不好看，就是这个要直直的下来，啊，这个要直直的下来，好，上去一点点，要直直喽。什么叫直直的？这边的距离跟这边距离看起来大概是一样 ，OK 吗？好了以后呢，来按右键先。笔画
十五白色，接下来要把外面的删掉哦，要按右键做反转，按 delete， 来试一下看看。